这就叫猴岛了。猴岛，这里就是猴岛。太爽了。江涛。啊，看板之家。好，我们在这里装饭，在刘哥。刘哥的车，劲松，校长。好，我们现在去外面看一下，外面白浪很大，很猛。我们现在去外面看一下啊。今天我也有点怂，穿的有点多。哦，好冷啊，好冷啊！风很大啊，风很大，水很平。太浅了，搞不了。校长牛逼，校长牛逼！校长牛逼！好，这江涛出来了，我跟他说叫他别出来。它中间2座山那里有那个加速的，中间那2座山那里。玩不了了，我玩不了了，今天我这个班玩不了了。就收了。对，先休息一下。哎呀，后半杆太惨了，完了总共不到30米，太上就顶峰。对，我还没穿鞋，我还。上板就顶峰，是怪大了还是风太大了？一样的，我们都一样的。我们也是一上班就顶风，顶得太厉害了。好，回去的路上，回去了。天都黑了，下水半小时，来回3小时，包括装器材啊、收器材啊什么。